取罪，人后面要受罪，你懂吗？我不懂。不懂就算了，有诉讼可到公司里面去。我不懂这大通堂还跟学个跳京剧有什么关系？你一个十岁的小孩，凭什么有资格学国家的国粹，享有公费待遇，国家供你吃供你穿，还给你一技之长？你以为呢？军人的子是国王，军人的武器是子弹，那你的武器是什么？武器不是棉被。错，是艺术，是做印的基本功。我不把你打成器了，我怎么磨练你？怎么逼你学京剧？怎么把你送出国宣扬国威，在世界的面前让众水看看谁才是国家的正统？刘玲玲啊，来，该你了，老师啊，挨揍吧。不不不，救我救我，拿下，不要挨揍吧。该你了。哎，不是，学长学长，我可以知道我做错了什么吗？你一定要做错什么我才能打你吗？对啊，可那就不是打红糖了，对不对？来趴下。来，不是不是，你不知道我在家里面我爸妈都没有打过我。哎呦，你爸不打你没关系啊，有学长打。来趴下。我跟你说，我没有办法接受哦，我要向道立说 no， 我要去跟老师讲哦。你要告老师啊？对。可以啊，我顺便啊跟你大家说一下，老师保得了你白天，保不了你晚上。老师下了班就回家了，你呢从晚自习结束到隔天早上找工之前都跟学长关在宿舍。他保得了你，保得了你八年吗？同学，要不然这样，我们人比较多，我们来投票，想被打同堂的举手。同学，我们人有到20个，他才一个人，我们干嘛怕他？就你他妈特别是不是？别人都能打，就你不行是吗？不要了，学长，不要了，不要了，学长，不要这样了。我跟你说啊，学长最喜欢听人家说不要了。你说这在干嘛？这个人是谁？他为什么有宿舍的钥匙？该不会他就是传说中的宿监吧？他不是舍监，他就是打骂学长。打骂学长？想睡觉在干嘛？这样我再教六级生什么是打同堂。再教什么是打同堂？这轮得到你来教吗？你算哪根葱啊？啊？哎，放手！要教是不是？很敢拿来？很敢拿来啊？是啊，学长。我可以知道我做错什么吗？你要做错什么我才可以打你吗？我是学长，是在教学弟呀。我也是在教学弟呀。趴下。不要了，学长。趴下。学长，你这也不是打同堂啊。哦，要把你全班叫出来，对吧？不是，武器枪枪枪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趴下。让你学长跟你最好，做做样子。哎，看好了，切。学长，了不起，挨打不会说话。照这个样，全班轮流打一遍，就叫做打同堂，懂了没有？懂了。滚！
十、九、五、四、三。学弟晚安。不会回话，选我。